你们看，我往这儿一站，全是眼睛盯着我。大家还记得他们是谁不？没错，就是前段时间咱们救的那一窝十姐妹啊。出壳的时候一个个红彤彤的，现在经过一段时间的熏陶，全都变黑了。小时候这个碗装它们还绰绰有余，现在就像面粉发酵了一样，已经长满了，装不下了，甚至还有一个都住边上去了。这下面还藏着一个，6只啊，全都在啊，鱼只在这儿，看到了吧？本来干干净净的碗，看看现在变成什么样。这些家伙真的是太能拉了。别看这鸟不大，声音还挺大的哟。现在每次给他们喂食，一个个特别激动，感觉比旋风还吵啊！而且大家发现没有，他们这个嘴开的是震动模式，一直在抖喂，频率还挺高的。好了，睡觉了。来吧，又可以叫了，看我的指挥啊！停！不整齐嘞，怎么还有2个不听招呼的？重新来过，我说停的时候大家一起停哈。叫！停！总有那么1-2个不听话的。重新来，看我手势，各位。当我说停的时候，大家就一起闭嘴哦。停！叫！停！叫！停！叫！收！是不是特别好玩？哈哈哈！哎呀，这一个个的，再给你们演示一下。叫！停！叫！哎，我还没说停呢，注意看手势呀，看这边，这边，停。哈哈哈哈哈！确实是好啊，不逗他们了，一个个都混了。来，小伙子，你的，先给他们1人吃1毫升再说，不够的话再补。现在1毫升不够了，下一顿开始准备给他们喂蛋小米了。先把蛋小米喂进去，然后再给他们补点奶粉，这样吃了应该长得更快一些。这6个家伙国庆那段时间喂的不是很好，所以长得稍微慢了一点。本来这种鸟最多出窝就半个月左右，咱们人工喂的话可能要20来天哦。这个就是青鸟带和人工带的区别啊，始终都赶不上青鸟带的长得快。慢点慢点，感觉它都要把针管吞了。哎，你小子，好了，再用勺子给他们补一点。毕竟针管喂得太快，他们没有体验感啊，还是让他们体验一下，尝尝味道吧。行了，全部给他们喂饱了。6个小家伙还是挺健康的，目前都长得很不错哟。最多1个星期吧，就可以出窝了，给他们放回保温箱去了。既然大家都看到这儿了，记得点个赞哦，么么哒。有人问给这3只小狗喂的是什么？这不很明显吗？珍珠奶茶呀，朋友们。就你们说像不像吧？所以我经常跟你们说，这3个养着压力大嘞，天天奶茶都要喝4-5顿，这谁遭得住嘛？而且还要准时准点的给他们投喂，时间稍微晚一点点，他们就像这样，一个个嗷嗷的叫个不停啊！从这出来。关键是现在他们还长大了，叫的声音是越来越大声哦。所以说啊，别看他们一个个都很可爱，快喝这儿。吵起来的时候是真头疼啊，这些家伙。真的就跟猪一样，给吃的立马就闭嘴了。刚回家的时候调60毫升左右，他们3个就吃饱了。现在喂着喂着要调120毫升了，而且还要加狗粮啊，这样才能让他们吃饱啊。光喝奶已经满足不了他们了，几泡尿一拉就又饿了，一个个食欲好的不得了。看看这吃的，肚子圆鼓鼓的，太胖了。
而且随着它们慢慢长大，吃饭也不是很专心了哟，要玩着玩着的吃。特别是这个耳朵镶了金边的，最调皮就属它了。每次吃2口，它就要跑2圈，然后感觉自己跑高兴了，它又跑回来吃。这样就导致有时候它回来盘子已经光了，当场就愣在原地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我也没有再用奶瓶给它补奶了，现在它自己吃的特别好，反正吃的就这么多，谁多吃谁少吃，全凭各自本事啊。很明显，每次吃的最多的就是这个小伙子了。你们看看它这个肚子哦，呀子，感觉在吃都要爆了。又用这个眼神看着我，斜视的有点厉害呀，这眼睛，一边一个，这就太怪了。去吧。跑去吃了2口狗粮，它又来找我了。我的手可不是火腿肠哦，想用我的手来磨牙呀。我看看，你的小牙长了多少出来了？捡到它们的时候，这个牙齿才刚刚露了一个小尖尖。哟，这喂了几天，这牙齿都长出来好多了。被它咬的时候还有点扎哟。你又来干嘛？争宠来了，小伙子。我发现我突然之间又有点喜欢它了，它太活泼了，特别会抓眼球啊！不管我摸谁，它都要跑过来沾一沾，而且每次我一出现，它就疯狂摇尾巴，有时候摇的呀，我都怕它把腰给闪了。看，是不是很可爱？呀，这我可真是个见异思迁的人喽！明明前2天还喜欢那个小花狗嘞，这一下又让我改变想法了。我感觉这个更乖哟。来来来，吃也吃了，拉也拉了，把它们放回去了。我得出门一趟，个把小时应该就回来了，到时候再和他们好好玩一玩。这个的毛摸起来简直太舒服了，每只狗手感都不一样，但是吧又出奇一致的舒服呀，这是什么原因呢？看，等我回来，我发现这3个睡的，特别是这个，它还打鼾呢。这家伙睡觉特别喜欢翻白眼，太搞笑了，睡的。Hello， 你好，你是谁？没反应。小子，醒醒啊！起床撒尿了。嘿，天哪，这睡的，感觉他已经灵魂出窍了。起来重睡。谁让你睡觉的？大白天不去守门，工作做完了吗？这个年纪你是怎么睡得着的呀？啊？哟，这个小花狗，他居然贴心的把人家耳朵给捂上了。哈哈哈哈！你们看，直接把它压下面去了。你作为大哥，你倒是贴心啊！醒了，小伙子，起来起来，你也起来，醒醒啊，小子，等会儿尿床了。好了，醒了，来吧，都睡了快2个小时了，等会儿别憋坏了，把他们叫起来拉一下，然后再让他们接着睡。3只小狗都特别乖，从捡回家基本上我就是让他们在尿垫上尿的，现在也养成习惯了，把他们抓出来放尿垫上，很自觉的就开尿了。一般来说不会乱拉呀，除非他们玩着玩着的时候忍不住。行了，就到这儿了，想看后续记得点个关注哦，么么哒。